这是尚未在北上乡流传的万只宝可梦的故事。桃傣狼。很久很久以前，在某个地方住着一对老夫妇。没有孩子的他们把桃傣狼这只又小又胆小的宝可梦当成亲生宝贝一样疼爱。想要得到更多疼爱的桃傣狼，把身上的毒融成了锁链鼠给老夫妇。这东西实在太美味了，两人马上成了锁链鼠的俘虏，不是成了桃傣狼的俘虏。这麻薯似乎会激发出吃下它的人的欲望，渐渐地，老夫妇变得想要这个也想要那个，开始向桃傣狼要东要西。有求必应，这是备受疼爱的秘诀。桃傣狼叫上锁链鼠宝可梦，隔天一早就把东西送过来。于是老夫妇更加疼爱桃傣狼了。有一天，老夫妇不知在哪里听到了风声，想得到相传是在北上极致华美的面具。正好桃傣狼也厌倦了生活一成不变，为了实现老夫妇的愿望，桃傣狼决定启程前往北上乡。旅途自然少不了旅伴。桃傣狼带着他用毒麻薯驯服的够赞狗离开了村子，只有一只随从实在不放心。他们在途中遇见了远征猿，这只宝可梦据说能预见一点未来会发生的事，这可没道理不把它收作随从。但桃傣狼还是放不下心，就将能用费洛蒙迷倒对方的吉士鸡也收为随从。总算安心了，一切准备就绪了。越过原野，翻过高山，路过大海，桃傣狼一行终于抵达了北上的土地。东江东讲，在庆典热闹的人中，桃傣狼们找到了戴着格外闪耀面具的恶鬼碰和男人。桃傣狼行事十分谨慎，先派了远征员找出恶鬼碰和男人的住处，夺取面具则是够赞狗和吉士鸡的任务。趁着男人和鬼都不在的时候，偷偷地。剩下的就只是要回到桃傣狼身边而已。就在这时候，男人回来了，他们不得不与飞扑来的男人一战，两只把男人扭倒在地，仓促地夺下面具并逃离了现场，只留下男人奋力保住的一个面具。桃傣狼好不容易得到了闪耀的面具，这样一来就能满足老夫妇的心愿了。他们一定会更加疼爱自己，但开心也不过一时半刻。暴怒如狂的恶鬼碰不已经要冲到眼前了吗？桃傣狼立刻让3只随从随上前应战，用吉士鸡的费洛蒙吸引注意，靠远征员的力量预知攻击，并打算用够赞狗自豪的腕力送上致命一击。但恶鬼碰怒气冲天，他们根本无计可施。发抖看着步步逼近的对手，桃傣狼领悟了自己的命运。伙伴，幸福，自己就要失去了这一切。一击被打飞时，他使出浑身最后的力气，就这么躲进了壳里，然后滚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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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知往森林哪里滚去了。为了有朝一日能实现愿望，或许他今天仍在乡里的某个地方，等待着复活的时机到来。